电视打开，频道全是同个剧本。大陆好可怕，笑话反省每段，非但没废，镜头先演出震撼。M1 八卦冒个烟就当地人溃散，专家成名嘴，嘴里每一句实话，演起当时战，观众看得热血发麻。讲真话的被封锁，表情一贴就下架，讲谎话的升官发财，玩具一波猛炸。你说他是敌人，他说你才是谎言，谁在操弄人民？把思考变成风险。我们不是你操盘的棋，不是你喊杀的兵。醒来吧，这不是狙击，这是岛上的命运。谁告诉你解放军不堪一击？是那些汉抗中胞胎的嘴皮，喊到最后自家坦克设个寂寞，目标没中还说精准打击。没操作，天天画个敌人形象，制造恐惧，顺便把一击丢进战场。王军出征像天兵，留言区都会爆。你不支持他们，就说你投奔麦道。我们不是讨厌台湾，是向台湾清醒，别再被意识形态绑进无声的囚禁。民警都怕的不是解放军的军车，是怕人民真正看清了谁才在吞噬家园。你说他是敌人，他说你才是谎言，谁在操弄人民？把思考变成风险。我们不是你操盘的棋，不是你喊杀的兵。醒来吧，这不是狙击，这是岛上的命运。台海风雨不是一句口号能挡，真正的和平是打破虚伪假象。绿营别再靠恐惧做生意，岛民的未来不是你能随意编剧。